原来退休以后我们的税的问题更高。我们想想看，在未来我们税往上走的可能性高呢，还是往下？我们到底现在在美国历史上算所得税的高点的还是低点？答案是我们现在在历史上算是所得税是很低的时候。大家看看我们现在的这个图，所得税是1913年开始的，刚开始出来只有7%，到了1917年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最高的已经到60几个%了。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最高税率，我们所谓的 margin tax 最高可以到94%，然后呢，到 Ronald Reagan 做总统的时候，降税降到50了以后，现在是37。现在美国赤字这么大，大家认为美国税往上走的可能性高呢，还是往下走的可能性高呢？当然是往上走的可能性高了。再来，我们如果减税的东西又变少，未来所得税又真的高的话，对于我们来说有什么样的冲击呢？我们现在放退休计划有2种，一个是 IRA， 一个是 Roth。如果是 IRA 是先不打税，你将来拿出来的时候打税，那 Roth 呢是先打了以后，将来拿的时候不打。如果我这一辈子都是同一个税率的话，请问那我到底先打好还是后打好呢？其实答案都是一样的。都是一样的话，那我们现在面临一个问题了。如果我们退休所有的收入都是需要打税的话，这对我们来说是不是很大的冲击呢？我们看看 Social Security 是收入，房租是收入，利息是收入，年金拿的钱是收入，还有呢，我们 Retirement Plan 拿的都是收入的话，如果我们又住在州税比较高的地方，这样下来，我们会发觉原来退休以后我们的税的问题更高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所以我们现在一定要做到一点，时间要抓对。我们在上半场结束到下半场开始之间，我们有一个中场时机，或者下半场开场时间，这一段时间，也就是说我们60几岁到70几岁这一阶段是我们非常重要的地方。中场时候我们一定要做好一些准备，这样子的话才把我们下半场的问题能够解决。不能说我们上半场因为投资不错，然后呢有整税的工具，结果我们累积了一些财富，下半场没有做变动的话，我们变成挨打的部分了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第一个，要在中场休息的时候，一定想要把所得税降下来，比如说收息可以晚点拿啦，房租需要打税的时候降到最低啦，或者我一些其他收入让它 defer 掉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什么很重要的事情？我们让其他收入变少了以后，这是最重要的几年黄金时候，如何把我们的 IRA convert 到 Roth 去？因为这个 conversion 是非常重要的事情，而且我们必须在退休时候到70几岁之间，在 RMD 的问题还没有那么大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做好这件事情。而且我们要 convert 之前，一定要把其他的所得税降下来。第二个，我们一定要找到最好的 conversion 工具，如何在 convert 的时候付的所得税少，而 convert 变成 Roth 以后拿的收入变很高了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在 convert 的时候税付的不多，但是我们 convert 完了以后拿 income 又拿了很多。谢谢大家。